其实阴阳祭典以前要在古时候是在除瘟疫，然后他们在出行的时候放鞭炮啦，用一些烟呐去清除那些病菌瘟疫的因为现在科技比较发达，就是转变了一个平安祭典。王船就是把一些瘟疫不清洁的往尔这几天出行，把一些全部收集来要带走王伟下来了，他带下来的兵马有40万而已的，有很多他一定要出的嘛所以他到我们小琉球有4个角头碧云寺还有一个接收附近的民众的天灾天灾就是一些食物，现在有的是用雨红包来代替，添好满就对了先甲王船添灾。甲个叫王俊甲你添灾，互你较丰收的，互你用掠满灾安的意思啊。王俊飞机出发。